经济部长王美花伫昨昏就是提出政府要拼绿电，民间爱拼省电的这个概念，讲要补助民间的工商业、服务业用省电的设备，相关一届会当补助500万。为了实现能源转型的目标，让再生能源占总发电量的60%以上，经济部除了应过补助个人家庭用品以外，现在又扩大到公司企业。你如果用一级能效的这个冷气的话，跟用了10年的冷气，那个用电量是差非常多。我们明年也会推这个商业的服务的商业服务业的这个节能的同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汰换设备的一个经费哈，那这个部分甚至给企业还可以高达这个最高可以到500万的一个补助。2022能源环境高峰论坛，官方提倡政府拼绿电，民间拼省电，使用节能电器。业者强调，申请补助的条件需要注意，才会当省电阁省钱。我们就是要掌握到那个它有没有符合我们所谓的省水标章或者省电标章。或是节能绿能标章，那再来要掌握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就是说您挑选的机种啊，一定要符合，要尽量能选购到变频的机种。像变频的机种跟非变频的机种中间的耗电量跟节能方面会差很多。高峰论坛进入第十档，包括政府部门在内，总共有10个单位来参加，除了讨论环保能源，也针对节能补助提出实际意见。记者麦尚颖、陈宝乐台北报道。